大家好，又到了阿润才的生活，为你带来了露营用品开箱。今天要开箱的是什么呢？是这个雪松绿的内置泵 PVC 加高充气床垫。这个是挪客的三十五 cm 的单人床哦。这一次要开的是单人床，给大家看一下单人床的大小怎么样。 好，先把第一个箱子给打开。通常都是两个箱子哦。我要剪，我要剪。我要剪，我要剪。好，今天又是一场混乱的开箱，因为我的儿子啊有。<laughs> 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包装是这样的哦，漂亮漂亮，一下嗯、单人床的这一个图案。 家里会剪到里面的那个塑料，看到没？好的，今天要谢谢这一位叫阿幻阿幻谢谢他借我做这一个开箱哦好，打开里面就可以看到哦，我连这个吹嘴都是青绿色喽，雪松绿，是一个这样子的袋子哦，看到吗？哎、<呀>青色的袋子哦，就是这个有这一个漱口的这个袋子。 讲一些可爱的话、嗯。大家看到这个袋子其实很大哟，它里面又有一个塑料袋，它里面还有一个床的主体。好，现在就要把这一个单人床给展开来。好，我们大家看一看，要多久才可以把这一个床给充好呢？ 先把这一个放气孔给关好,好。好，我们就这一次就由我由你主持这个开店仪式。好，我已经开始喽。好，现在已经过了二十秒。所以这一个充气床的好处就是它有内置泵哦，这个泵都是跟这个床一起来的，而且这一个泵呢就可以把它拆出来，可以用来。 为其他的用品充气哦，像枕头啊，或者是别的东西。好，现在已经四十五秒喽，这个看整个过程大概需要一分钟多就可以充好啦，一分钟十秒，所以这一个床是三十五 cm 的这一个这一个模的、er、哦。 而且是这一个比较特别的雪松绿的这个颜色，请不要做无谓的。好，看起来这一个床子差不多要充气完毕喽。好，我们看一下时间大概过了多久呢？ 大概是一分钟四十秒左右，就是一百秒的时间。好，首先我们来看一看这一个床哦，这里就是这一个放气孔跟这一个泵的部分，旁边都是整个绿色的哦。嗯，我们再看一下，这里也是绿色，没有任何的标志。 好，这里就可以看到 Nature High 的这一个品牌标志。好，上面呢就是这一层比较亲肤的这个什么桃绒皮的这一种材质。好，它的大小看起来怎么样呢？好，它的宽度呢其实是一米的宽度，跟一点九米的这个长度，厚度呢则是三十五个 cm。 好，所以一个小孩躺上去的情况是这样哦。好，大概我的身高一百六十七，躺在这个床就是这样子的一个情况哦。嗯,嗯，还有翻身的这个空间。嗯，感觉怎么样呢？其实还蛮好睡的。但是可能睡到太比较旁边的宿舍，其实也还蛮稳。 也不会向下滑，所一人一张床的情况就不会有这一种摇晃的这一种感受咯，所以你要怎么摇都行，所以自己一个人睡其实还蛮舒服的、嗯。哎呀，好，好，我们看一下两个小孩一起躺在上面，艾利也看上去，两个小孩一起躺上这一个单人床的效果怎么样？ 嗯，其实还 OK，两个小孩应该都能睡的哦，对吗？不会啦，其实也蛮好睡的哦。你们反来反去会很摇吗？嗯、会有一点摇啦，但是因为遇上这种发疯的这种小孩。<laughs>